第八题，有关于声波传播的叙述，何者错误？啊，选项 C， 声波在液体的传播速度比在气体快。我们一般而言，我们所背的是传声的速度是固态大于液态大于气态，所以选项 C 是对的。那么在干燥无风的时候，十度 C 二出的空气的波速不同，这个我们也知道对的。我们晓得在空气传声的时候，温度越高，它的传播的速度就会越快，所以十度二十度的传播速度不同。那么选项 A 跟 B， 我们请同学有注意过一件事情，要了解一件事，叫做同一个声音在任何介质传播，其频率不变。那么同一个介质传递任何声音，速度不变。所以呢，不管是频率高还是频率低，不管是大声或者小声，他们在同一个介质当中，它所传播的声速是相同的。所以选项 B 是对的，同时同地大声喊叫、歌唱叫人的声速一样。但是选项 A 是错的，频率高的低的声音跟频率高跟频率低的声波传播速率不同，这个是错的，应该是传播速率相同。所以我们第八题的答案呢，选择的是 A。